我们都知道毛毛是汪汪队里的搞笑担当，每次集合的时候都会出各种各样的意外。不过驾驶消防车的毛毛那是相当帅气的，而毛毛在救援时也离不开消防车。那你说，如果毛毛的消防车出问题了，毛毛还能成功完成救援任务吗？这天毛毛的消防车竟然发生了故障，只要一发动汽车就会传来滋滋的响声。于是他将消防车开到了灰灰的维修站，想让灰灰给他做个全面检测。灰灰也十分给力，直接用机器将毛毛的车举了起来，然后让毛毛发动汽车。结果这噪音污染差点把灰灰当场送走。灰灰接着打开引擎盖检查一番，发现这发动机并没啥问题啊。就在灰灰一脸懵逼时，他突然看到了消防车的排气管上竟然捅着一个交通锥，可灰灰努力了半天还是没能拔出来。于是他来到了废料堆里寻找材料，没想到一顿翻找后并没发现实用工具。而一旁吃瓜的毛毛这时不小心踩到了润滑油，下一秒毛毛就给大伙展示了一波纵享丝滑。灰灰看到地上的润滑油顿时有了主意，只见他从工具墙上拿来工具，然后再把润滑油涂在了排气管上，轻而易举的就拔下了交通锥。这下消防车终于不会吱吱吱的乱叫了，毛毛也能放心的出发救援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给维修专家灰灰打几分呢？